你就看这个，刚才在这儿睡来的，我挪到这儿了也不起来。昨天晚上说啥不睡了，连打带骂的睡觉了，结果他非常懒觉了，我们几个早早就醒了。曲子还睡呢，我已经收拾完屋里了，嘿嘿嘿，一袋垃圾一扔，咱们吃一口饭，然后去看看水库。以我为跳板的啊，想蹦出去啊，还有声啊。哦，我洗脸，我洗脸，你看这么淘啊，这声啊，回去，上地吧，上地下去，我把这个门关上啊。朋友们、同志们，大家早上好，欢迎来到旅途99。咱们现在的位置啊，湖北省丹江口市啊，看这条江了吗？就是汉江啊，也是长江的一条非常重要的支流啊。丹江口水库啊，就在上面。丹江口水库的大坝呀，在这北面6公里处啊。这个土坡上面是丹江口不夜城啊，就咱们停车的位置。丹江口市啊，时间不长啊，一共才60多年啊。2200多年前呢，这个地方就有建制啊，有编制，是一个县。秦朝的时候叫武当县，到了隋唐的时候啊，就改为这个均州了。这个均州老县城啊，在这个丹江口市的西北方向，大约有那么100公里吧。58年蓄水的时候啊，就已经沉入到江底了。58年以后啊，就挪到这块来了啊，改成丹江口市。由于这个丹江啊是这个汉江的一个支流啊，属于一个河口地带，这个名字就这么来的。原来这个老县城啊，经济繁荣发达呀，上千年。由于它靠着汉江啊，南面就是武当山，所以说呀，当时这个陆路交通不发达啊，人们呢就乘船走丹江或者走汉江，来到这个老县城，要不就是做买卖呀，要不就是去武当山。烧香拜佛。随着水库的建成，一切戛然而止。水库好大，1000多平方公里啊，号称亚洲最大的人工淡水湖啊。好多人误解呀，就以为这个水库是湖北省的呢，其实不是啊。绝大部分的库容啊都在这个河南省，一少部分呢在湖北省境内。就因为这个城市啊和这个水库的名字同名啊，所以说好多人就误解了。刚才我不说了吗？这个水库的水呀，主要是丹江的水和汉江的水，相对来说汉江要大一些啊。汉江和丹江啊，发源地呀都是在秦岭地区啊。下雨了，咱回车上啊。这个汉江啊，搁这儿往下流100多公里啊，就到襄阳了，也是咱们今天去的地方啊。它最后啊，到武汉的汉口啊，龙王庙注入到长江了。这个丹江啊，就搁这儿就进入水库里了嘛。它要没有水库的时候啊，它也就进入汉江，也就算到头了。这个就是不夜城，晚上买小吃的，这里可亮堂了。看看这卫生间啊，是不是感觉是有徽派建筑的样子啊？我感觉这里当年的领导啊，应该是安徽人，或者设计团队啊是安徽人的，要不能弄出这个样子嘛哈。快1年没看着这种建筑了，看到以后特别亲切，因为去年在安徽呀，咱们转悠了好长时间。昨天剩这么一点饭，剩这么一点菜，我得热一下吃一口得了。昨天泡了一壶的铁观音，半大缸的茶叶啊，这油给我挠的。哎呀，小三儿，你咋这黏糊啊？哎呀，这蹭啊，哎呦好，哎呦，差点摔地上，没深没浅的。过去，把垃圾扔了。这雨呀不停啊，快过去。上面那个棚子里头拉小提琴呢，挺好听哎。越下越大呀，这下都忘水了。挂车走人。沿着山外山，月光洒下了沉水岸，有没有人能告诉我，那是苍天对你在呼唤？老河口市，这个应该和丹江口一样啊，
都是属于县级市呗。咱们正在左转待转区这个市。这边一点山都没有了，属于江汉平原了啊，就是长江啊和汉江在几千年、几万年前啊冲击出来的这个平地方。快到那个襄阳了啊，还有30多公里。村连村，屯连屯，镇连镇呐，江汉平原呐，也就算鱼米之乡了，所以说人口密度相对来说要大一些啊。92里8块4毛4，中国石油啊，从内蒙一出来呀，过了河北以后啊，这个中国石油加油站特别少了，基本上都是中石化。另外呀，还有那种公司开的或者是个人的。不知道哪天的评论啊，我忘了。有个朋友说，襄阳这儿下半个月雨了，那这会儿是晴了，是不是？一个镇里头有个大一点的超市，咱这里头补给吧，买个垃圾袋儿，买点菜，买点吃喝喝，过一下秤。嘿嘿嘿嘿，够咱们用些日子了啊！有1个月、半个月没进超市了，好像。车送回去。继续赶路，还有20多。有毛病，我感觉是离合器分离轴承啊响。刚才联系了一家快修店啊，咱们去修理部把车修一下，换这个分离轴承啊，得抬变速箱啊。那样咱直接把离合器片也换了。整到地上了，前几个不能出来呀。你看，这是市中心啊，属于老城区了。这跟前超市，后面有小市场，这个就修理铺，给咱前车开进去了。今天得整这一下午，明天还得整半天啊，才能把它整出来。提升机把车已经起来了，现在师傅正在做准备工作，把电池拆下来，亥式。在这面变速箱啊，发动机在那头，在这个下边。变速箱和发动机连接部位，离合器。买个刷子，刷鞋，刷帽子。那个白帽子都埋汰了，搁那放老长时间了，没有刷不了了。买点这个，这帮可好了啊，就是那个吃完剩饭呢，给它打开，往那个碗顶一扣。它防苍蝇还干净。我买点垃圾袋，看看卸了多少东西啊！下面的挡板，这是空气滤清器，这个是上盖，轮胎2个轮胎，2根传动轴，还有进气的管全都拆了。现在前面你看都秃了吗？转向拉杆也卸下来了，这立轴也松开了。准备就是卸这个啊，从这儿开始往这边。这是变速箱，这个是大瓢，中间就是离合器片，压盘分离轴承。现在主要是分离轴承坏了啊。如果你要不管啊，不修啊，不到哪天走到半路上就坏了车就走不动了，你就得请救援了，那样的费用就更大了。新核桃上市了，就是咱们搁路上看着那个，哎呀，这大核桃真大呀，10块钱1斤，还真不贵。这烟雾气非常浓的地方啊，你看街边上卖菜的、卖水果的，很热闹啊。地地道道的农家菜，买2根胡萝卜。明天后天有时间咱们炖牛肉，找个能吃饭的地儿，整个小吃啥的。21块钱的一个蛋，加了5块钱的牛肉。我感觉那面挺好吃的。这个城市很人性化啊！你看等红灯的这个摩托车呀、行人呐，有这个棚子啊，既遮风还避雨。看这样，这个北京烤鸭的味道也挺好啊，排队在购买呀。这地方卤菜非常多啊，而且这个面食啊，各式各样的。
这就回到咱们停车的地方了。这牛肉面吃的真辣呀！黑天了，现在已经7点多钟了，师傅二人还在往外拆啊，差1个多小时就拿下来了。拿下来以后啊，明天往上装就快了。换下来了，这里头已经没有油了。这样呢，转起来声音不大啊，它有高速运转的时候哗哗哗直响。其实要是对付还能对付一阵，但是不安全了。这个就是离合器压盘，后面有个膜片。刚才那个轴承啊，你一踩，它一压这个爪儿，往里头一压这个爪儿，就把这个动力啊就切开了，然后你可以挂档，挂完档一松开以后，膜片和压盘之间又紧紧的靠在一起，完了，发动机带着变速箱，带着传动轴，带着轱辘开始跑。10点多钟，该精神了，尤其小2区，挑衅小3儿，上下蹦跑，闹一会儿，然后我再喊他一阵儿，往我一闭灯，他们就跟我一块儿睡觉了。新件啊，都安到车上了，就是那个变速箱啊没抬上去呢，完了附属件没安呢，明天一头我就整完了，整完了咱们就可以走了，不能总搁这儿待了，是不是？今天视频呢就和大家分享到这儿，谢谢大家的观看，拜拜了。